安乐区有基隆市最多的人口，每天都有最多的通勤上班族。长庚医院大楼也是大基隆地区每天最多进出的建筑物，每天约有10000人。于情于理都必须设立一个长庚医院的捷运站。捷运从八堵到基隆之前，这途中还有一个基隆市人口最多的安乐区没有捷运站。只要是市府能够做的，或者是只要有机会，我想我们都会去尽一切力量去努力哦。到基金123路现在的调拨车那个车道的这个做法，都是我们警察局在做嘛。那陈伟江局长，你刚到任，你知不知道这个调拨车法目前你们实施的结果的感觉是如何？在实施调拨车道之前，也跟高工局跟交通处开过很多次会议了。那因为都就是县里路地理环境还有这个路型的关系，可能就诚如陈议员讲的，可能还有一些工程技术方面的协助。所以希望说局长这方面你多多留意，多多注意一下，请我们高工局那边能急速的做相当的一个回应。我们的福利园区一直标不出去，你们上次说要去台北参加了一个什么说明会，是不是？那请你说明一下我们福利园区到底是什么困境，而迟迟无法做有力的一个所谓的委外。这个招商过程里面的话，有一次是没有人投标，没有错。那另外两次的话是有人投标，但是在整个评选结果，它不是最优申请的。那我刚刚我之前有说过哈，我们不是为了促餐而促餐呐，因为后面的话，这个涉及到整个照顾跟相关权益，这个特许年限长达50年，所以我们会特别谨慎。然后我们整个及格的分数标准把它拉高，我想这个是其一，就我们挑选厂商。那其二的话，从厂商那个角度来看的话，是当然这一两年的那个原物价的原物料价格的波动比较大，所以在整个财务因素上面的一个估算，我们这边跟他们不同的厂商的估算其实有点落差。那当然相对来讲的话，他们也会比较保守一点啦，哦，比较保守一点。那当然这东西需要一些沟通，所以我们也做了一些标规的一个检讨跟整理。那希望说能够让彼此的一个差距能够更慢慢的这个拉近。那照理讲说，我们这个福利园区可能无法在这个短期之内有一个所谓的答案哦。在十月的时候会看到结果。我想过去的8年来，这个金议员跟我一起共事哦，相信你也了解，不管是我个人，还有市政府所有的局处首长跟团队，我们都是用这样子的一个态度还有精神，在努力市政。好，然后也非常谢谢行政议员刚刚给我们的一些指点跟指教。好，那也诚如你刚刚在说的，这个有建设性的可以做的，我相信我们局处首长都会这个非常愿意来这个向前来推进。